放眼上半年整个亚太地区的股市，台股最强，什么概念？如果你蒙着眼睛0050给它买下去，半年获利就将近40%。下半年台股能续强吗？伺服器、智慧手机、 AI 需求像是喂不饱的怪兽。我们看一个指标，台积电冲扩产，豪砸了4000亿，今明两年就大买了60台的 EUV。AI 护法都在台湾的情况之下，我们就看联发科、台积电强强联手打造今年最强的旗舰处理器，强到连三星手机也不得不买单。大摩广邀全球的分析师来一趟台湾之旅，台股能不能续强，你就听他们给出什么结论。是俊相，如果说你今年有买台股的话，真的是你闭着眼睛，哎，真的就是笑呵呵哦。怎么说呢？哎，我们现在开始发现哦，今年光是台积电就涨了超过60%。如果你买的是鸿海的话，更是涨了超过1倍。然后你什么都不要管，你就买0050，就是我们那个最简单的，你那个眼睛闭着把它买下去，它竟然也有40%的一个投报率哦。所以人家就说今年可以说是台股的一个黄金年哦。那因为涨幅也蛮多的，所以就很多人讨论，哎，这个还能持续下去吗？会不会有点过热的一个问题哦？现在最新的一个外资报告，还有一些专家都出来讲说，这个情况应该会持续下去。为什么？因为这一次是 AI 世代浪潮所卷起的一个千堆雪哦，跟过往呢是完全不一样的状况。那我们讲到 AI 世代浪潮卷起的千堆雪，当然第一个要提的是谁？就是台积电。所以呢，台积电7月18号即将召开法说会哦。那现在外资圈呢，包括是瑞士银行还有高盛证券都开始啊评比什么买进买进买进，而且目标价越抬越高。本来我们想说你有没有前几天上一两个月还讲说啊台积电要上看1000，天哪，不到一个月的时间已经1000里，也真的是跳一跳就摸得到了。现在最新的报告出来，瑞银喊1070，那还在1000，已经超过1000，但是高盛现在1160元呢。所以呢，这告诉我们台积电的这个旺度，这个所谓的续航力，短时间并不会画下一个句点。主要原因几项，第一项就是它现在大家看起来它的第三季的一个营收，竟然评估起来都有10%以上到12%的一个成长幅度。你知道这公司那个营收规模给它吸两都好几兆，还能上10%的一个成长，你就知道那个是什么样的一个状况。在第二件事情就是他们满手订单，包括 CoWoS 订单啊，现在已经每个月产能已经来到了4万片，明年啊甚至要开到5万片以上哦。那因为订单满手，代表一直供不应求，供不应求的情况之下，台积电就已经说，哎，我们今年的资本支出还是一样维持高档，高档是多少？346亿到395亿美元呢？哎，还是破兆呢？当年那起兆一兆两兆啊，那个阶段呢，那代表什么意思？就是真的市场的需求实在是太畅旺了。所以刚刚提到了推升台积股价的是什么？喂不饱的拉货潮啊，那个 AI 应用太可怕了，在眼前，我都不，今天都先不跟你讲什么 AI 的这个数据中心的伺服器，都不讲那个数据贵了哦，我们直接告诉你，苹果全新 AI 手机的拉货潮有多凶猛。是，这是那个苹果首次的一个 AI 手机哦，它采用的是3纳米的一个晶片，那这晶片呢，事实上我们就叫 AI18 的一个这个处理器，那呢整个是 iPhone16 的引爆，像下半年开始看，竟然9000万只到1亿只，哎，9000万只到1亿只是什么样子一个惊人数字啊？现在甚至大家来讲 ，Only Apple can do, but with TSMC， 什么意思？就是哎，刚刚我们苹果这一点，阿姆哥拍手，我们要跟台积电手牵手啊。是。那现在因为是这样子，我们都知道呢，苹果事实上是台积电的第一大客户，在它的市占率应该是有25%左右。那因为你真的市占率太大，所以我们都知道，哎，那个苹果的晶片真的是供不应求，强强棍啊，大家都没来买，被连三星都有的开始跟你。看，希望你可以赏我几颗，但当然是不可能。在这种情况之下，人家凭那个我们的台积电之前就讲啊，我们的相关的晶片都要涨价。哎，连辉达都直接说，哎，你虽然辉达很，你是我的第二大客户，但不好意思，我要给你涨10%。辉达说 ，OK， 你只要晶片给我涨几%都没关系。但是就是苹果没有涨价，为什么？因为真的苹果的量太大，1亿只，哎，所以量有多大？那这个部分呢？他说，台积电说法是，因为我们未来还要共创 AI 手机的美好世代，所以在这个部分呢，我们要一起努力，我们可以给他一些优惠。在这个台积电独强的背后，我们看到一个更这个叫什么短兵相接的一个战术
的意义是什么？对，他一脚踹掉了三星，一手拉了联发科，强强联手打造今年最强的旗舰版的手机晶片，对，强到连三星的旗舰版手机你都要回头跟他买啊。是，我跟你讲，我是觉得有时候这一个世代哦，怎么样，你没有追上那个浪潮，或者是你没有办法追上人家的话，你真的就是会被个浪给淹没了。事实上完全就是这样。三星啊，我们都知道了，那个其实过去他一直宣称说怎么他七奈米弄出来，但七奈米很惨啊，他始终那个良率不稳定。那你如果说连七奈米都没有很好的情况之下，更何况现在短兵削街都已经进入到所谓的三奈米世代。那我们都知道 Google Pixel 呢，过去呢事实上它的新手的都是以三星啊这些为主的，但是他竟然从这一个 Pixel 10这个系列，也就是第九代开始，他的 Tensor G5 的那个处理器啊，竟然已经跟这个三星已经 say goodbye 了。然后呢，新手谁？新手我们的台积电，那呢已经也是进入了一个流片的一个阶段哦。那这个可以说是 Google 完全第一支完全自己研发手机的这个处理器哦。那它采用的就是我们台积电的三奈米一个制程哦。所以你也就知道，这个未演先轰动哦。如果说这个他自己研发的这个跟台积电合作的这个处理器可以就是一下子就是一出事就轰动的话，那我跟你讲，另外一个公司三 G 真的就 GG 了，就变成你知道感觉上真的没有什么样，没有你可以存活的一个空间。你不要说嘛 ，Pixel 跟他那个Google 跟他 say goodbye 了，因为他们三星自己 S25 的这一个旗舰店的手机，竟然也因为他们自己三奈米的良率不好哦，听说那个他竟然要跟我们联发科那你想说不是嘛？那你三星你以前不是都是用高通的吗？你就算你们自己三星的那个良率不好，你不用你们三星自己的晶片，那你不是跟用那个高通吗？拍谁哦？你跟高通嘛被踢给哦。所以在这种情况之下，他只能说啊，那不然联发科好不好？可不可以来跟我们合作一下？那现在三星事实上过往有跟联发科合作啦，就是它的 Galaxy 的这个10的一个手机那最早采用就是我们联发科天玑9300的一个晶片，那现在即将可能要天玑9400的这个晶片。哦，这个是不可思议的一个发展。其实不管是高通或者是联发科，你最后都还是要交片到台积电来帮你打造最不可取代的晶片。对，你说到联发科，对，联发科晶片设计。最强的晶片制造是台积电，强强联手之下，真的打造今年下半年最强的手机旗舰晶片了。是，而且我跟你讲，联发科人家已经是也不是只有在台湾，人家已经到了越南，而且在越南那边哇也吃下了半壁江山这事实上这个越南媒体报道，他说联发科正跟越南的公司合作，很快会有越南制造的一个晶片上市。而且呢，他就说联发科这真的我告赞啊，怎么样多赞呢？他说你们这个天玑9400的这个跑分被提前泄露是有多好，你知道吗？综合性的性能提升了55%，CPU 提升了53.8%，GPU 提升了57%。所以换句话说，各种迹象看起来，这个联发科真的是已经是遥遥领先在包括三星跟其他的高通这个部分。但你就想到说，人家就说这个越南行动已经有个专号叫越南行动，联发科的越南行动这个处理器已经预计要占着14-19%的一个市占率。所以他们就说这个也就难怪了，联发科呢已经连续三年被我们台湾的一个相关的公布说是薪水最高的企业，他的那个就是比较就是一基层的这一个工程师的薪水竟然还比台积电还要来得高连续三年是联发科的薪水都是全台湾最高的，所以可以说是台湾的一个幸福企业。好，你现在看到的是 AI 手机的江湖，但是刚刚我先搁着没谈的是什么？我们讲 AI 运用后面有一个非常重要的大脑的部件叫数据中心，生成式 AI 你要不断的训练它，这个数据中心太重要。我只问你一个问题，为什么 Amazon， 为什么 Nvidia， 为什么苹果，为什么所有的大厂都来台湾设厂呢？最重要一件事情就是你所有这种东西你要不然就是进市场，你要不然就是进那个生产地。那现在是包括我们的 AI， 你不管 Nvidia 啦，然后 AMD 啦，然后还有台积电，全部都在台湾。那换句话说 AI 的整个重镇，全世界的重镇是在台湾。台湾已经不是说是
一个 AI 的中心而已，是说台湾是全世界的 AI 中心。那在这种情况之下，这个所谓的三大云啊，就 Google、微软跟那个 Amazon 这个三个，他们当然只能把他们这个资料中心啊根据地设在台湾。不然我问你，如果他设在美国，他如果有发生一些什么事情，那要维修，难道从台湾叫我们嘴回零机过去吗？所以我们知道说，今天数据中心它就不断运算。高耗能、高耗热，背后就是很多晶片的组成。对，我就问，背后的这些供应链接最重要的机器在哪里？都在台湾，都在台湾、啊。我不就进过来，我要去哪里？是，而且你要知道，像这种资料中心啊，尤其是你跑速越来越快，又进入到所谓的个高运算时代的话，你那个热哦，一定是要处理掉的。是，所以现在所有包括你不管是什么冷却啊，直接冷却啊，或另外一种其他的用特殊液体冷却的一个方式，这个所有相关技术都在台湾。所以在这种情况之下，他当然要根据在台湾，你知道吗？这个亚马逊他自己讲啊，他说啊，他未来全球他好像有几十个这个运算那个所谓的数据中心在不同的地方哦，但是啊，整个要投资金额是高达1000亿美金，在台湾至少就要有三个，而且这三个就要花150亿美金，所以显见哦，对他们来讲，台湾是个非常重要的一个根据地。那还有一个重点，什么重点呢？就是事实上，美国在2020年的时候有一个干净网络的一个计划，所以在当时他们就把台湾的地理位置设成是说，哎，因为你往北可以到日本跟韩国，往南也可以到那个东南。所以它是非常重要的第一岛链。这个图哈，我们先停一下看一下。哎，密密麻麻待完，我圈起来灰灰的，大家看不太清楚。对，这边哇，蜘蛛网络全部从这个地方出去，一个、两个、三个、四个。四个进出的匝道口都在台湾的南北，是，而且全部总计有14条海底电缆通过台湾。那你看这图很有意思，它是不是都在右边？是不是没有在左边？对，为什么？因为左边靠中国啊，哦，没晒啊，危险。对，所以它全部都是往右边的这个部分，所以你就知道这个其实代表着，哎，我们因为是被美国所信任的，这也是为什么啊，这三大云都锁定在台湾。所以看到这个地方，观众朋友，当微软、亚马逊跟苹果加码投资台湾，确立台湾亚洲数据心脏的地位，中国呢？现在中国却上演了全员逃走中。富士康所在的郑州，你现在看到这个地方，就是中国经济的一面镜子。苹果加速产业外移的结果，造成呢河南出口大跌了60%。就算是中国境内的厂商要来进驻回补，也抵不过一家富士康产业外移呀。短短两年，原本生龙活虎的郑州元气大伤，最后居然沦为烂尾之都啊！我们现在看到的是外资企业啊，纷纷会撤出中国的这个市场。为什么？因为对这个中国大陆的这个市场，它的不管是内需或外资的环境，它的这个投资的经济前景会感到忧心。是，所以你看到亚马逊它的这个电子书啊。他最近在这个中国大陆开始宣布说，他的云端下载服务从6月30号要停止。可是你知道吗？亚马逊他最近在台湾，他去加码投资。对，台湾的这个 AI， 它的数据中心、它的云端是跟云端相关的，它的整个这个相关配套的这个中心，他去增加他的投资跟设厂。可是同样一家企业，在中国大陆却要停止它的云端的这个电子书店下载服务，特别有感呢，此消彼长、啊。你当然可以形容说，因为他们的这个中国大陆开始有华为啦，还有这个文越啦，这个文石啊、掌阅啦这些企业啊，出来本土企业出来跟这些外资企业竞争。可是你有没有看到，最近又有一个百货公司在中国大陆宣布它的这个租约到期，它就要离开那边了。这个是在这个上海的这个伊斯丹日系的百货、伊斯丹百货的这个梅隆镇店龙头，对，他因为这个租约到期之后结束将近30年，就是27年的这样的一个经营。哎，你要知道，这一家店这一张扛棒，它是上海繁花见证它花开灿烂的一幕。他是见证者，如今花开花落，他见证了时代的眼泪吗？曾经在那边的人口是非常的这个多，可是你现在看到这个上海伊斯兰百货，慢慢的你看到这个内部有些去逛街后消费的这个人潮，人越来越少，人越来越少，门可罗雀的感觉。当然有媒体去访问他们那边的民众说啊，我最近都一直常到那个伊斯兰百货去买一些东西啊，他是卖家电啊、化妆品啊，还有品项很多的这个地方，没有想到这样子宣布结束营业之后，那边的民众也有点失落。我觉得很遗憾。那这个是继去年上海另外一个地方叫徐家汇，徐家汇的这个台湾好的这个投资的太平洋百货公司，它宣布结束营业之后，又另外一家外资百货的闭店潮。所以根据非正式的一个统计啊，
中国大陆在2021年的时候，它的这个相关的百货公司已经关闭了35家，哇！2022年关闭了21家，我刚刚这样随前前后后讲出来，就超过55家了。所以为什么我们讲说全员逃走中，现在正在全境上演？你看亚马逊。你看，伊斯丹连微软都要拔庄了吗？这个知名企业在昨天他就已经悄悄关闭了中国大陆全境内所有实体门市。那所有实体门市店，它只保留在这个官网商城跟它的京东旗舰店。那大家会觉得莫名其妙，怎么微软这样关闭它的中国实体授权门市？常常在大陆很多重要的地方，包括上海、南京、北京、天津哦，都可以看到微软的这个旗舰店，它就象征了它的这个企业品牌，插足在那边，那个都是精华的这个地段。结果没有想到，也开始哦，它关闭了这么多全境的实体店，只保留官网跟京东旗舰店。那大家会觉得说，哎，到底怎么了？是经济上面让这些外资没信心吗？那我跟大家讲，来看一个数据，就是说昨天中国的10年期的国债殖利率，它一度跌到了多少？2.18%。虽然今天好一点啦，但是创下了这个22年前，也就是2002年彭博开始去追踪这样的一个相关的这项数据以来，有史以来的历史新低。后面还有一些财经专家更是看淡它的这个后市啊，也就是它未来的前景，甚至说，现在已经跌到10年期国债利率是最低的2.18%，会不会再往下探底，变成降到2.1%，甚至2%都不无可能。所以你就看到说，曾经是全球大家争相要抢进最甜、最香、最大的市场——中国市场。现在外界看待它的信心越来越低，越来越低了吗？今天给大家看到是最有感。今天你听静平讲这段故事最有感的三排字，就在这个地方了。中国大陆的社会现在流行的这个一批，你要说顺口溜或者是对联都可以，因为上联呢叫做“放50年后的债”。下联叫什么？收30年前的税。横批呢？吃干捞净。这个大家会听得一头雾水，但我就先跟大家讲，什么叫做放50年后的债呢？就是6月14号，也不过就是上个月中啊，中国大陆的财政部曾经发行了一个50年期超长期的特别国债，总额350亿元人民币，也就是到了2074年才会还你钱啊。所以我借你钱，我要跟你对赌50年的国运啊。那我还要先赌我有没有50年后的寿命啊。以这样的一个状况，如果是一个40-50岁的人去买这样的一个国债，那你不是等到了90岁以后你才能够拿到这个收益吗？对，而且还要确保你这50年当中不会发生任何意外。这说明什么？说明现在发债单位中国政府他们非常非常需钱，需要 money， 口袋虽然曾经很深，但是现在掏不出现金，是就要民众说我跟你借到50年后，那大家会觉得那收30年前的税。不久前哦，6月13号，这个曾经发生说倒查30年的补税，后来变成紧税和政作战。我就跟大家举一个例子，那时候是发生在广东的珠海。珠海有一家1997年就已经倒店不再经营的一个这个商店，结果他不再经营的话，你当时如果他 close 了店，他如果还欠什么税，在当时他申请不在这个闭店的时候，你就要查清楚。结果没有想到，97年以后的2024年哦，也就是20-30年前的这个倒店，现在2024年的相关的这个珠海相关的部门，他竟然要去追查说，哎，你还欠了我大概多少钱？几零零总加起来将近97万元人民币，就将近100万人民币的税。那店家一定觉得莫名其妙啊！那当时你不跟我追，到了2024年才跟我讲我还欠这个税，所以就被网络上很多中国大陆的民众批评说，你收税收在30年前，所以变成了放50年后的债，收30年前的税，吃干捞净，才会形容说你们这些各地方省市县市政府是有多穷，已经财政被掏空了吗？说到底就两个字，没钱啦，中央没钱。地方政府没钱，一路到县城都没钱了，怎么办？谁会成了最大的牺牲者？那当然是地方县市政府，还有老百姓，尤其是老百姓。中国的审计署发现说，高达66个县市政府，66个县，他挪用了大概19.51亿元人民币，也就是大概新台币87亿4000多万元的农村学生营养这个改善补助金啊。我们常讲，再怎么穷都不能穷学生，再怎么饿都不能让学生饿肚子。结果没想到，农村学生营养改善补助金
将近88亿元台币的这样的一个经费，被这66个县政府拿来偿还什么政府的债务？政府一定有地方的债务嘛？还有支付基层的三保，保什么？保民生、保工资、保运转，哈、哦，这样的一些基层的一个根本支出，也就表示说，中央除了没有办法再补助你地方了，你地方的自筹裁员部分，你竟然把脑筋动到了这个急救钱给最基本的这个孩子、学生他们的这个营养改善的这个，有些是怎么样改善？他跟这个厂商，比如说团膳的厂商讲好了，哦，给你多少标之后呢，然后他会有一些回扣，回扣的时候是回馈给政府，那本来你应该再去改善那个老百姓给学生才对，但是他不是，那这些呢就拿来去还钱，那你一样涉及挪用，挪用这些钱被中国审计处发现，那你到底要不要查，要不要纠正，要不要惩罚？如果都没有的话，是不是会成为恶性成风？那所有的县市、其他的城市政府都有样学样，那不是造成地方财政的一箩筐这个问题吗？中国政府到底怎么了？再来，静平要带我们看进去富士康所在的这一座大城——河南的郑州。郑州自从苹果开始产业加速外移之后，它后来起了什么翻天覆地的变化？而从郑州这一座城市，我们可以窥见整个中国经济现在出了什么问题。讲到河南省跟它的省会郑州，这个地方是这个全中国人口最多的，超过1亿人的这个人口大省，那也是全中国这个外贸最频繁，也是外贸第一的这个大省。但是在今年2024年 Q1，它的这个第一季就有10个省的省份进出口数据出现下降，其中竟然包括我刚刚口中所称赞不已的这个外贸大省河南。那河南呢，大家会想到富士康，记得在疫情那2-3年里面，那富士康在河南郑州的园区是非常大，他们聘雇人员高达2-3万，甚至到4-5万人都有。然后那时候不是封到处封控吗？封控那时候人他们都要被关在里面出门，就曾经引起很大的这个新闻。那在中国大陆内部就有他们的一个资深的媒体人，他就有提到说，为什么河南的这个外贸大省会出现这样的一个状况，主要的原因就是在于手机出口量大幅下滑导致。那我们知道富士康鸿海集团，那富士康它在郑州的这个科技工业园区，它就是出产这个 iPhone 手机是主要的一个基地。那或许大家没有想到，中国大陆这个媒体呢，它有提到，当苹果逐渐撤出这个中国大陆的工厂，尤其是在河南，那没想到它所引起的这个连带的连锁效应会产生这么巨大。所以我们讲说奇怪了，郑州不就是全世界制造手机、组装手机、出口手机最大的城市吗？不，刚刚讲到了苹果这2年加速脱离中国，加入印度，加入越南，所以这个地方消下去的印度越南东协起来了。对，当印度跟这个越南东协的这些国家、东南亚这些地区了，被这个苹果投资了起来了之后，中国大陆就下降了，下降了，你的手机出口量就自然大幅下滑。是，那我们来看几个数据，2023年的时候，河南的这个出口手机数量年减达到14.5%，那今年第一季呢，它只有出口664万只，然后到了这个去年，这个第一季出口呢，它是1688万只，你看一来一回减少了1024万只啊，哇，一年就少了1000万只手机啊，对，那今年的第一季手机出口金额只有272亿元人民币，也一年减少了61%以上啊。或许大家会觉得说，哎呀，这个手机出口量影响这么大，哎，全世界包括中国的人在内都在这个电子产品的消费非常大啊。那以富士康来说，富士康它在郑州有一个新郑重宝区，新郑重宝区在去年的进出口，它的进出口值达到4073亿元人民币，是折合新台币大概是1.84兆元哦，对，占郑州进出口值的比例高达了74%，是，而占整个河南省的进出口值的比例也超过了50%，来到了50.3%，尤其是在富士康，它的这个上下游超过200多间配套企业啊，所以你想，这一次整个河南这个应该是进出口的优秀大省，对，成也郑州，败也郑州啊。所以当然，中国大陆政府不是没有想到这个问题，他有想到说啊，那用国产来替代，就像我们的电动车，对，中国电动车不是超强的吗？对啊，我就找什么欧菲光啊这些公司来进驻，然后也找了比亚迪出专门做电动车的去进驻，然后去
取代，因为富士康的这个它的产值下降，所以出口减少，你闲置的这个工人能力，它就会失业了。那就电动车来补啊，那电动车来补啊，让这些电动车的闲置的这个产力、生产力来帮。可是你要想看，我刚刚讲手机的这个产品是大家隔一两年就会换，电动车我可能我会跟你开个一年两年，我就卖掉就换。当然不可能，可能最少都嘛开个三五年，五年到十年啊。所以它跟手机的日常销用的这个替代率是差很多，所以导致这样的一个状况就补不起来。那中国经济当然是让这些外资会产生很大的疑虑嘛。极端天气之下的危机最前线，观众朋友，我们最担心的事情发生了。昨天才跟您说，2024湖南的一号洪水刚刚形成，洞庭湖水濒临城下。可是今天你再看到的是端午节刚刚过，但汨罗江水出现了70年来的最高水位，它淹过了两层楼高，更高已经漫过了堤防，淹进了平江县，整个县城告急，甚至发出了告父老乡亲书。这么危急，现在来讲的话，湖南真的是陷入了一个空前的一个困境啊！现在来说的话，尤其在平江地方，暴雨、洪水成灾啊，到处都是求救的声音，尤其是汨罗江。我们先大家科普一下，汨罗江这空拍画面你看过去哦，真的是把一楼已经淹完了。人家看到的屋顶啊，很多都是二楼的屋顶，那这些东西都是搬出来的，就是直接放在路上，没有地方可以逃了。汨罗江其实是两条江水，汨水跟罗水，然后呢在湖南这边汇流之后才叫汨罗江。所以呢，当上面一直下雨，一直下雨，然后两个汇流之后，你就知道说这整个淹出去是有多可怕。现在来说的话，到处都是网络上面大家都是求救的一个声音啊，告诉大家说我这个地方哦，水已经没有一楼了啦，都不是看这画面，这都是二三楼，大家都跑去屋顶上面求救，甚至呢有些地方是缺粮缺水，甚至还有这个小朋友的幼儿园都告诉大家怎么办，现在该怎么办，因为有些村庄还曾经一度发生断联，所以呢很多状况就是说，如果慢慢的这资讯出来的话，恐怕在湖南平江这个地方还有更多的灾情会传出。灾情的最高点会是洪水的洪峰过境的时候，现在可怕的是这个最严重的时刻还没来耶。对，现在恐怕后面还有更可怕的时候。好，汨罗江现在来讲，平江站这个地方出现了1954年来最高水位。什么叫做1954年来的最高水位？就是有气象记录以来的最高水位，所以呢，如果你用气象记录来算的话，那可能就是历史以来的最高的一个水位。现在来说的话，它超过警戒线多少呢？7.15米。什么叫7.15米？就是这个状况。你看到、哦、这个水出来之后呢，所有的车子都已经被灭顶了。7.15米代表说这是两层楼的高度，一层楼3公尺，所以呢7.15米你淹了两层楼，然后呢你在平江站这个地方你该怎么样去逃呢？你没有地方可以逃，因为你的一二楼都没去啊，所以呢你就只能往上去走。可是你往上去走的话，现在来讲的后面还说是洪峰还未过，所以呢你现在还持续下雨，洪峰还等着来，所以你这个7.15恐怕还要继续往上叠加，所以一楼没了，二楼没了，你恐怕接下来是连三楼都会被淹过去了。这个是犹如战场一般。为什么我这么讲？平江县城淹惨了，最惨还没来，县政府居然发出了告父老乡亲同胞书，这个是只有在打仗你才会看到的。对，现在来讲的话，对抗洪峰就是打仗。可是最可怕的一件事情是这个。连媒体都来不及跑啊！这个是他们当地的一个地方的媒体中心，它的一楼已经被淹掉了。所以呢，你看大家先把贵重的物品啊，一些摄影机先全部扛在上面，然后呢，这个东西用什么呢？当地县政府用冲锋舟。什么叫冲锋舟？其实就是橡皮艇啊，后面加了一个马达，赶快过去救这些媒体记者。然后最令人难过的是，它上面直接告诉大家 ，#是什么？本台报道，本台被淹啊，就是自己就已经被淹了，所以呢用冲锋舟把他们赶快给接走，因为后面恐怕还有更多的灾情会传出来。好，我们继续看画面，这样的一个画面持续的进行。我们为什么说最惨的还没来？因为第一个洪峰还没过境，第二上游的水库拼命的放水，
到底是能淹到多惨、啊？现在来看平江为什么这么惨？因为这个来讲的话，我们刚才讲的这个是一个汇流的地方，汨罗江汇流的地方。然后在平江在这个地方呢，当这个河水整个溢流之后呢，它是用灌的。在过去来讲，你会听过海水倒灌，你有没有听过河水倒灌？当你的这个直接跨出来之后呢，你就等于打开了一个天然的缺口。这个天然缺口告诉你，就像什么？就像水龙头开了，你停不了，它就一直灌，一直灌，一直灌。所以呢，这个东西你一二三楼恐怕都被淹过去。另外来说的话，水库为什么告诉大家说水库没办法，一定要紧急泄洪？因为你再不泄洪，会发生什么样的状况？在这个水库来讲的话，会溃堤啊，所以就告诉你说不能等了。我也知道你下游已经淹水了，我也知道你已经淹到二楼高了，但是我不放出去的话，水库会溃堤，所以我就只好开了。那开了之后的话，你变成雨继续下，你原本的洪水都还没有退去之后，你又发生水库的泄洪，那根本就跑不掉。那最可怕的一件事情是说，这些会带来土石流。你过去如果是淹水的话，那我就是爬到屋顶上等救援嘛。可是土石流会带着什么状况？它会带着泥沙，带着土石，带着大的一些岩石。那你下来之后呢，不是淹水而已哦，你就像是什么样，像是洪灾蝗虫过去，你会给了那个白色的，对，你打下去之后，你的房子就会倒塌，倒塌之后，你这些砖块瓦砾又会变成下一个攻击的一个武器，你又继续往下走的时候，你这些砖块瓦砾又会去打到其他的地方，所以呢，你从上游、中游、下游，其实一路打下来之后呢，真的是凡经过都会造成灾情。好，水库在泄洪，下面水排不掉，水越涨越高，涨到连这一座桥都不见了。对，这个地方是湖南的九龙湾吊桥。你想想看，这个九龙湾吊桥，照道理说，你下面应该是一个很高很高的一个空间嘛？对。可是呢，全部都溢起来了，溢起来之后呢，连这九龙湾吊桥的这个桥面都被它给冲走，被冲走之后，再告诉大家一件事情，就是说这个水到底有多高，有多恐怖。当第一段你拉到之后啊，你的压力把它拉下来之后呢，你就一段一段，这个九龙湾吊桥一下子就被给淹没了。还有这个省道，你想想看，这代表什么意思？代表说有20米的长全部都被掏空。你的柏油路会掉，就是因为你地基被掏空之后呢，你上面的这个柏油你抓不到力，咬不到东西的时候就直接冲下来，所以代表说呢，你现在不是你看到的这么可怕而已哦，你恐怕很多的植皮、很多的水壤都已经饱和了，你只要再多下一滴雨，全部都会崩掉，几乎是一模一样的场景，山洪、暴雨、热浪，我们看到进入了地狱模式的欧洲，特别这三个国家。一个一个我们带你来看这景象，这灾难不能再更严重了。这个画面看下去，大家你很难想象这个地方是哪里。这个地方是阿尔卑斯山的一个山脉，阿尔卑斯山过去来讲就是明信片的风景，你到了任何的一个地方，你只要租一个房子，然后呢你每天去践行，你拍照的都是明信片，都是很漂亮的风景。对，你现在来讲的话，全部都是洪水爆发，这个地方包括意大利，包括瑞士，包括卢森堡，整个都是被洪水跟大雨给淹没，所以呢，你现在来看的话，根本没有地方是幸免的。在过去来讲，他们没有遇过像这么大的一个水量的一个冲击，所以呢，流过来之后呢，很多东西直接都被冲走了，因为他们不知道，他们以前没有这么大的一个大量的水也会带过来。好，意大利西北部的高山山谷也是这种状况，山洪爆发。然后呢，这个来讲的话很可怕，你在过去你没有想到说，哎呦，怎么直接你的小溪变成大河流啊？甚至呢，把这些车辆直接一个一个给卷下去。卷下去的话，它旁边的溃堤了之后呢，你就会冲到上面的这个庄园。持续这张画面，你看哦，远一点的岸边一样是岁月静好，你根本看不出有多凶猛。可是就那个小小矮矮的围栏，围栏的对面是天堂，围栏靠近我们这边是凶险的地狱、啊。对，过去来讲的话，大家都只看到更远的地方，大家只知道说这个地方就是像人间仙境、啊。可是呢，当你这些土地的涵养没有办法来吃下这些洪水之后呢，就变成地狱景象。那这个除了意大利之外的话，在瑞士也一样在这种状况啊，一样哦。这个也是意大利，这个就是原本是一个小溪，这个小溪因为现在来讲的话，因为上游来之后太多太多的水了，就整个炸开之后，下面就变成什么万马奔腾。在这个意大利这一个地方，你现在来说的话，你已经很难想象以前完美的景象。
现在最怕的是什么？这些很多都是很古老的一个建筑，对，这些古老建筑撑得住吗？撑不住之后，洪水过去之后呢，这些房子，我很担心这个白房子，对，这很可怕。如果你慢慢掏空的话，可能就被冲走。好，那除了这些洪水之外，意大利又下了一个冰雹，那冰雹都是这样子，像手的拳头一样大小，一路砸一路下。在这种极端气候之下，你对流太旺盛，等到洪水走了之后呢，就变成冰雹，冰雹完之后呢，又会继续下洪水，所以它变成说，它是一个复合式的一个灾难，非常的可怕。好，那除了这些地方，法国也是，法国来看这个画面，暴雨，然后呢打雷。你的树木直接就被打断了，那这个画面看出去，你很难想象哦。这个是好莱坞的特效吗？因为它也是强对流，所以就变成雷电一直打，打中顶梢之后，砰！一瞬间，你都觉得说这好像是分子料理一样，直接就把它脆狗狗啊！这个非常远的距离，那棵树很高哎，打得跟粉尘一样。对，这好像就是一个神法，好像雷神所有打下去之后呢，你一个人。只要是被锁定的，全部都逃不掉。经济部长郭智辉今天又出现在镜头前了，他终于回来了。镜头前，他用最赤裸的方式表达了用电的焦虑。他说：“各个县市，你不要只是说我要 AI， 我不要设电厂，希望地方政府体谅一下，大家来协助台电顺利的发电。没电就没有 AI， 没有 AI 就只剩下 BI 啦。哦，用电焦虑每天都在上演，没有一次像这一次这么胆战心惊。”布利桃园医院因为台电降压，导致于院里面的电脑挂号系统大宕机，甚至大型医疗设备因此损坏，手术到一半怎么办？人命关天呢？台电给出去的说法是说松鼠害的，我就问，所有桃园人的生命用电的权益，松鼠来决定吗？现在全台湾的小动物都变成戴罪羔羊了，这个戴罪羔鼠是这一次布桃发生。这个跳电事件大宕机的一个戴罪羔鼠，那这件事情已经不是第一次了。如果说像机场会跳电，上个礼拜的松山机场，那这个医院会跳电，这些都是非常非常基础的民生设施、民生公用设施，那关系着每个人的每一天所会接触到的这个事情，特别是医院这么重要的事情，这个医院难道没有备援电力吗？这个让大家觉得非常的疑惑，就是一个跳电，一只松鼠会搞到整个内部的运作发生障碍，这是医院吗？这是台湾的医院吗？这还是非洲的医院吗？对，所以大家会觉得非常的离谱。那现在当然布桃是这个卫福部的医院嘛，他跳出来说没事没事，小跳电，我们的设备都好好的，都没问题哦。大家想想看，你自己家里头的冰箱、电视哦，经得起这样子一跳再跳跳电吗？很多人在最近都说要换电视、换冰箱的原因，是因为跳了一次电，突然这种断电的方式，就是会让这些设备故障。现在布桃跳出来告诉大家说没事没事，我们一只小松鼠跳了一个电，我们的设备都没问题哦。这个大家。相不相信啊？就是说，你现在布桃讲的话，卫福部讲的话，然后呢，经济部部长讲的话，大家相不相信才是重点。郭智辉本来是说，台湾的这个电力问题，在有 AI 产业这个扩大发展之后，这个可能需要重新思考配置，本来是这么说的。那现在他只会讲一句咒语，这个咒语叫做2030不缺电。我们现在所有看到的这个事件，就跟电有关的事故，都不叫做缺电事故，都是。跳电事故都是设备故障，都是动物不乖啊，大概都是这些原因啊。然后他还又继续背，他很会背咒语哦。这个跟过去王美花一样，他就说台电呢，过去的这些年呢，民党执政这些年，其实跳电次数大幅度的降低了70%，好不好？那为什么民众一直感觉跳电缺电呢？那是因为媒体报道太多，所以呢，现在会有跳电的问题哦。这个这边10000户，那边20000户，都是因为媒体报道。以前媒体都不报道的，以前呢跳了那么多次，媒体都不管。现在呢。跳了一下电，媒体就大幅的报道，我都不知道郭智辉自己看到底下的人给他这个报表的时候，以他这个董事长经营之神的董事长的角色，他会觉得这个报表太可笑了吧？我觉得今天这一个民众党的立委张其凯在立法院质询里头跟郭智辉讲了一件事情，我觉得这个建议还蛮好的。他说呢，台电啊，从现在开始，如果每一周自己做记录，我们不是最喜欢做什么统计报表吗？什么美猪什么进口表啊，什么表的，现在也来一个表，就是说呢，如果这一个礼拜啊，就是有10000户的人，不管你叫做跳电还缺电了，有10000户的人被影响到的话，你来立法院院会备询的那一天，我们就关冷气，让大家。
官员们也接接地气，知道一下民众在这么热的天气里突然被跳电，一整个晚上没冷气吹，那个感觉是什么？所以以后礼拜二、礼拜五会不会立法院没有电，然后郭智慧必须拿出手帕子来擦汗啊？那大家就拭目以待。好，为什么我刚开始说听到这个地方用电焦虑来到了最高点？静平，你从桃园来的，在布利的桃园医院，居然因为电压下降就造成里面鸡飞狗跳，这件事有多严重啊？昨天在出现这个事情的时候呢，那个我有看到网络上大家在讨论后了，后来这个网络上就很多的这个梗图，兄弟，今晚是换谁值班？你要去桃园还是新北还是台北还是基隆这样的一个梗图，有没有看到松鼠啊？网络上我们民众就开始这个苦中作乐啊。这个松鼠说今天晚上换谁值班，在台南还是高雄还是台北还是新北？那还有呢？怎么又是我？责任来我就扛吗？然后还有类似这样的梗图，对不对？都是我干的，以后台电所有的停电都跟我有关，那这个我扛。上面还有一个执行官戴在那个松鼠的小手手上面，你就看得出来说。这就是松鼠悲惨的地方，它可能会不会变成第五纵队？我要讲的就是台电，你有没有新的理由啊？换一只动物好不好？松鼠都累了，责任来我来扛。松鼠是这么认命啊，但是我们桃园人也这么倒霉。四五月的时候，50次的这样的一个停电或跳电、突如其来，一直告诉我们电不是不够。哦，是因为它的电压怎么样怎么样？那是整体的这个韧性电路，我也讲过很多次。那难道我们不管电不够，还是电力不足，还是这个什么什么跳脱都好了？那你这些就是有关于这些电力，不就是整个韧性电网？要不然你就是持续韧性下去吗？所以我才说，经济部长郭智慧，你帮帮忙，你不要去连累卫福部长邱泰宇好不好？他事情已经很多了，一大堆短缺的东西没办法解决，你还去制造他不倒的这个困扰，然后导致我们桃园人每次牺牲的首当其冲，好像都是我们桃园市第一名一样。所以供电没有不稳，所以电没有不够，是这样吗？来看看今天立法院的这一段备询的过程。布桃的电是跳电的问题了，不是缺电的问题。在打电竞比赛的时候就突然断电，那个是设备的问题。最近这个10年啊，就是每一年的跳电的次数跟当今来比，现在并没有比较多，现在只是因为媒体的报道，反而好像他每天看到都有个跳电。未来缺不缺电？缺电啊，电力是不是缺少？这个我们八月以后肯定跟委员报告是不会。万哲，你怎么看？我这个月观察郭部长啊，今天这句话让我最笑出来。今天是参加电视笑话冠军吗？哎，媒体不报你就认为好像没有缺电的，也没有停电的情况，可是停电还是在嘛。今天问题是说郭智慧，你必须要面对了几个难题。第一个，难道你明明有缺电，但是你却不能说缺电吗？那为什么我们明明需要核电，但是你却要警报所谓的非核家园这张牌？坦白讲，就是来自绿营内部的压力嘛。因为现在看起来，郭智慧所讲的每一句话，其实不是在对在野阵营喊话，他都在对党内喊话，包括说什么台湾9个县市的 AI 投资，希望地方也能够协助台电发电。绿营难道没有执政县市希望那个 AI 能够来他县市设厂吗？当然有，但问题是就卡在非核家园这张神主牌的下面，所以郭智慧动弹不得。其实某方面来说，我有点同情你。要知道，医院它是每一条命都要救的地方，可是秀玲居然到今天我们谈这一题，我们真的很想哭。它变成有钱判生，没钱判死。一问发现，哇，大家都一床难求，一视同仁没有关系，居然你挂号费出得起6000块的优先排床。更悲哀的是，我们的卫福部长居然从头到尾状况外啊！我们这些官员哦，这个状况外真的非常很多。这是民进党立委林淑芬的爆料，而且他的爆料来源是民进党的南部立委，所以是2个民进党立委背书的一则新闻。今天应该不会有网军说这是假新闻的，要怀疑的恐怕只有林淑芬的这个忠诚度，就跟温两东说的一样，你怎么可以讲骂自己人呢？自己人的事情不要讲啊，你怎么在立法院还大辣辣的讲出来啊？要6000块可以优先排病床，怎么会有6000块的挂号费啊？这是什么世界？因为病床太难求了，所以以价质量啊，有钱的人先有床，就是这个概念。
这个概念居然还发生在此时此刻的台湾呢，你就不得不觉得民进党政府真的是到处在找软柿子，在找软柿子欺压。现在是病患啊，那你病患，你到了医院，你就是任人摆布嘛。你今天没有床，你要在外头等10天、20天，在急诊室排100多个人在你的前面，要不要？不要，6000块拿出来，你就往前排了。那这种事情居然发生在台湾，我觉得真的非常不可思议。而且你一个部长一听到这个，你应该要苦民所苦，你立刻要去了解。可是他没有，他说我自己去台大医院，我挂号还有优惠，我今天昏体，你可以再不接地气一点。林淑芬听到这个也很生气啊，我觉得林淑芬算是民进党的良心啦。他听到邱泰源说，我不知道一般人到医院去的挂号费是多少钱，因为我自己到台大医院去看病是有优惠的，所以我的优惠价一定跟你们不一样，他不敢讲出来，我不晓得是不是不用收了哈。他的优惠到哪个程度我不知道，反正总而言之是一种应该不方便讲出来的优惠。好，林淑芬就说，我告诉你啦，我的脸如果去医院有人认识的话，搞不好还免收挂号费。台湾是一个特权这么盛行、特权这么滥用的国家吗？对不对？这个卫福部部长不知道看病需要花多少钱，这跟之前主计长管物价的，我不知道卤肉饭跟蚵仔煎是多少钱，你不知道一般百姓民众的生活压力有多大。邱泰源就是这样子的人，他说他不知道挂号费有多少，林淑芬要他的官员当场查，结果还查错了，核心。哦，这个挂号费是300块，然后他们还保证说，所有医院的挂号费在我们全民这个健保快医通上面都是公开透明的，90%以上都公开透明。可是林淑芬告诉你说，上面写300啊，特约是2000呐、啊，那恐怕是2000的又是有病房的，那个300的呢是没病房，或是300的呢是要等3小时，2000的呢是等5分钟，我不知道台湾的这个所谓的医，大家所非常骄傲的健保医疗体系现在居然已经腐化成这样，然后我们的卫福部，重点是这个官员他没有感觉啊，他不痛不痒啊，他就觉得这很正常啊，病床也是啊，台大医院的病患已经排到大厅了，好不好？大厅，然后呢，你想住院要等4天，台大可能不敢收6000块优先排床，因为他说是南部的医院嘛，台大应该不敢这么做。台大如果收6000块排床的话，可能有钱人已经拿着60000块去说，你现在给我排一个床好不好？我有60000块。所以呢，这个软柿子跟硬柿子就在这个时候又分出来。所以你刚刚讲到那个缺床这件事，不要说你知我知，天下尽知，只有部长不知。你来看这个多哀伤的现场，那个119把人推进了急诊室，是不是用担架？你把人上了那个急诊室的床，你这个要还给救护车，没有还呢，医院就把这个扣在这里，救护车你要还我，我怎么还你？我这你看看，我已经一张床都没有，已经缺成这个样子了，静平。所以你看看这是怎么样的一个无感的政府啊？所以我们经常民意代表会接到民众的电话，说他的家属在这个等病床，非常的焦急。人同此心，心同此理，将心比心，要比一比吼。消防队他那个救护车送来的这个病患没地方，他就只好这样。那当然，有些县市卫生局会下令说不要扣那个，可是医护人员就会觉得说，那你叫造成我们很难做事，恶性循环，只有卫福部看不到。是，望哲你怎么看？现在我们看到这些危机，台湾讲都是国安危机，都是跟国安息息相关的东西。为什么？你看邱泰源在立法院被询的时候还一副嬉皮笑脸样子，感觉好像没这回事。但是现在已经很多民众在抱怨我们的医疗的一个情况了。现在坦白讲，过去为什么要发明这个所谓的全民健保制度呢？是希望说，不管你是有钱还是没有钱，大家都一律平等。你只要平常有缴健保费，大家看医的这种权利都一律平等。可是现在出现了一个，你有钱你就可以插。插队，甚至你可以优先排病床，这个完全打乱我们台湾所有的医疗制度。可是你看，卫福部或是健保署完全一点办法都没有，这是我觉得大家看的最讶异的地方。而且重点来了，今天没有病床是今天才发生的事情吗？没有，其实搞不好半年前或者一年前就已经有类似这样的迹象，可是卫福部都没有一点作为都没有，这个让他觉得最痛心的时候。现在大家说，疫情好像又再起，可是我们就问，现在卫福部到底把我们的病床就位了没？我们的药品就位没？我们的快筛就位没？通通都没有。那现在看了邱泰源的态度，我大概明白了，现在可能就是他只想当官而已了，他没有想要真的好好苦民所苦，当个卫福部长来照顾民众的生活，看起来没有，因为很多的东西有一点一滴都是民众在乎的事。57报新闻的所有好朋友，你们给了我100万的订阅，真的无限感激。我要跟大家瞪眼看，再一次谢谢你们大家，同时请介绍更多好朋友来支持57报新闻，俊相还有优秀的57报新闻团队会继续为大家每一天挖。